行欢。What the hell?记住，完成我们的任务，失败的话，就把你的头炸上天。在这里，最长的生存记录是314天。死的时候，不要把车厢弄脏。我们会提供食物、水果、咖啡、啤酒、空调和 WiFi。但是，如果需要那个服务，可以联系6073-7126，这里的东西都需要付费，但我们不收比特币。哦，对了，车里没有大小便设备，所以千万不要把车厢弄脏。别把车弄脏了。你是有洁癖吗？我拒绝回答。
别把车弄脏了。你受洁癖吗？我拒绝回答这个问题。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如果方便的话，可以请你帮忙完成一些任务吗？我会为你提供一定的掩护的，请不要觉得我很没用。
还有，组织不收比特币，这个还请你一定要记住。你大可以放松些，这里不会太过刁难你的。但愿是真的。
我希望你能清楚你目前的处境。我清楚得很。
别把车弄脏了。你是有洁癖吗？我拒绝回答这个问题。别把车弄脏了。你是有洁癖吗？我拒绝回答这个问题。